今天夏日，尽管来到公园，依旧是非常炙热。一名戴着斗笠男骑士坐在电动车上，看起来十分疲惫。远景第一时间从他口袋里拿出证件一查看，居然已经是超过百岁的人瑞。第一时间要协助送他回家，他又开始操作电动车，让一名远景吓了一跳。开车，你坐车，坐车。你过来这边。好，你下来，你下来。熄火，对，熄火。等一下，你下车。由于阿伯的重听实在太严重，远景拿出纸笔，耐心的沟通，成功让百岁阿伯放下心防，并赶紧向警方道谢，协助送他回家。那经远景与纸笔沟通后，由远景护送该老翁之电动车及人平安送返家中。家人看到男骑士平安回来，总算放下心中大石头。他的妻子表示，先生明明就有答应不会出门乱跑，没想到趁他回诊的空档，偷偷骑电动车要去公园放风。疑似天气炎热，再加上疲惫，操控电动车又有些力不从心，才会被民众发现他频频撞到树丛。所幸这回热心民众帮忙报警，在远景协助下，让百岁人瑞平安的回到家。